什么情况？我竟然变成了女神！我叫暗夜，原本是震慑三界的灵帝，却在一次镇压魔渊的行动中身负重伤，还被示弱手足的师弟阿松以邪术偷袭。手足，暗夜，你别再自作多情了。今天之后，世人只会记得是你暗夜封印失败，酿成大祸，而我阿松将继承你的神力。夺取我的力量后，阿松不断顶替我成了新的人族领袖，还将我的妹妹南雪重达100鞭逐出师门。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我使用魂魄转生遁入轮回，却阴差阳错重生到妹妹的好朋友小青身上。哼，重生女神又如何？阿松，你抽走的不过是我1/10的神力，待我重归之日，便是你神陨之时。原主的意识，我居然一点都感应不到。虽是凡胎，倒也行动自如。哼！这次出鞘，倒也能勉强承载我的魂压。你没事吧，小青？我刚刚听到你房间里好大的动静。小雪，哥哥能再次见到你，真是太好了。无妨，或许是高阶修士之间过招，一阵波及了我们。没事就好。快看，我给你带了什么？你最爱的香酥鸡腿。你干什么？这些是阿松的，你把它放在那边。阿松，你慢慢吃，这些呀都是你一个人的。好吃吧？等以后我赚了大钱，就买一整只烧鸡，咱们吃个够。何须等日后？现在我便带你去挣。何须等日后？现在我便带你去挣。挣？怎么挣？你该不会是说去参加城市里的等级挑战赛吧？啊，不行不行，只有正统门派的男弟子才能参加。我一个被逐出师门的女子，去了不是自取其辱吗？啊！小青，那挑战赛真的不是我们能掺和的。规矩是人定的，别人能去，我们为何去不得？就凭你俩小娘们儿，也妄想参加挑战赛？有何不可？就凭你们这细胳膊细腿，怕是连擂台边都摸不到，就得哭着鼻子回家找娘。你无需理会，正事要紧。哎，等等，缺钱跟哥哥说呀，何必去擂台上挨打？只要你们肯放下身段，好好求求我，这些就赏你们了啊！看来你并不清楚冒犯我的代价是什么。前些日子被我一桶泔水泼哭的不是你呀，你今天倒是装起大半算来了。不过，你还是失身的时候更漂亮啊！小青，我们快走吧。他上次趁秀儿姑娘洗澡的时候往河里放蛇，那是他不懂规矩。你们两个嘛，要是现在乖乖跪下，给我磕3个响头，再把哥哥的鞋舔干净，今天我就放你们一马。不然我就把你们俩扒光了，吊在城门口，让所有人都看看不听话的女人是什么下场。小青，你什么时候？太丢脸了，这也这不是李旺吗？平时欺男霸女，今天总算遭报应了。活该！看他以后还敢不敢嚣张。现在我们可以去了吗？那是在下有眼无珠，二姑娘请便。走吧。太丢人了，小青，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时辰不早了，我们走吧。他好厉害呀！是啊，是啊。快看这边，快看那边，快看，这不是李农吗？
居然是他登入主考官。所有挑战者需经祭坛石像检测神力，凭等级分入不同赛场，公平公正，绝无偏私。甲等天赋，这可太厉害了吧！请进入高级赛场。高阶赛场太强了，我们会不会连初级都进不去啊？很快便知道了。下一位，你和你后面那个，赶紧滚出考场！尚未检测便下定论，这就是你说的公平？我主持考核多年，轮得到你指手画脚？原来所谓的规则，不过是考官的一双眼。早知如此，又何必把这祭坛装神弄鬼？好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我便成全你，滚去巅峰赛场当炮灰吧！巅峰赛场，小青，那可是九死一生之地。哼，求之不得。哎，快看那边，什么时候连厨娘跟丫鬟都能进巅峰赛场了？怕是走错了路，该去的地方是城西的歌舞坊吧？那里正缺人手呢。第一位出战的召唤师南雪，对手是翔天。是翔天，凡是和他交过手的人，非死即残，从无例外。别怕，相信我。你现在认输还能体面退场，我可不想看你哭着喊救命。请赐教。不自量力，那我今天就让你看清楚什么叫天壤之别。一个师门弃子还敢登台，跟你对战简直拉低我的档次。游戏该结束了。让后，力气锋猛，攻他下盘。哎，什么？就是现在！不好！翔天出界，胜者南雪。赢了！不是吧？香天居然输了！他这是用的什么邪门招式？侥幸，绝对是侥幸！我竟然打败了翔天！小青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小青。废物就是废物，打赢一场就得意忘形了。考官，他这是恶意偷袭，绝非正常比试。赛事并未明确规定每场的具体间歇，因此不算违规。对，考官英明，战斗本就该有连续性。就是，难道还要等对手休息好了再来？对敌人的仁慈，就是对自己的残忍。不能打就滚下去，别浪费我的时间。去，乌龟壳倒是挺硬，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好，破！爹留给我的项链，如此廉价的猎珠也值得挂心，不如跟了我，自有更好的赏你。杨哥大发慈悲的收留你，你还不赶紧献恩？去城府当个扫地丫鬟，比在这丢人现眼强。这是我爹留给我唯一的念想，你们这群冷漠的人永远都不会懂。说我冷漠，那我就帮你彻底断了这念想。你敢？哦，丫鬟也想强出头。程瑶，若我胜了你，你要向南雪郑重道歉，并10倍赔偿这项链之损。道歉赔偿？你们同这项链一样，不过是随随便便就能碾碎的存在。真是找死！哎呀，风刃斩，偏废你双手。好，旋风拳。什么？我的招式就这么被破了？啊！风暴球，下我看你怎么挡！
锋刃。这怎么可能？我的神脉！我操！灵术师之强弱不在形表，而在魂骨。从今往后，若还有人敢以貌取人，这便是下场。项链居然发光了！项链竟然和小青产生了共鸣。此等邪物必须立即收押销毁。不，考官大人，这不是邪物，是我爹留给我的。无需多言，赛场安全重于一切，给我拿下！阁下仅凭一策，便要毁人珍视之物，妨碍公务，巅峰赛场岂容尔等放肆？既然如此，那就按赛场的规矩来，我向你挑战。若我胜，请你当众道歉，还我二人清白；若我败，我们任凭处置。不是，我没听错吧？他要挑战高级考官，可从来没有这样过的先例。好，很好，无知小辈，我便让你见识见识何为真正的力量。汉帝阎罗！他都没动。龙军考官的开场杀招就这么被挡住了。给我吃！该我。不好！现在，请你履行承诺。是我判断有误，那条项链并非是不祥之物。如此纯粹而强大的本源之力，真是似曾相识啊！这个女人究竟是谁？别难过，珠子都还在。等赛后，我们一起去找城南的老师傅。听说他手艺超群，一定能修好的。好。是炎帝阿松，他居然亲自来了！上次见他出手还是三界动乱的时候，一招就镇压了魔王。听说他最近在雾色有潜力的新人，该不会是看上他了吧？阿松，终于等到我。方才在观战席目睹二位风采，实在令人惊艳。不过二位可知道，真正的高手从来不会满足于巅峰赛这种小儿科的比试。这是大师秘境，听说里面的试炼会死人的。怎么样，有没有兴趣参加大师秘境的历练啊？唤醒这秘境的力量，从未属于过你吧？与你何干？进击秘境可由不得你选择。既然不愿意进去，就让我送你一场。小青，南雪，阿松，你果然还是如此卑劣，真是跟以前一样不自量力。欢迎二位进入大师挑战赛擂台，规则很简单，你们需要面对9只上古古怪，胜者走出秘境，获得无上荣耀，败者将永远留在此地，永不见天日。9只，这根本不是试炼，只是要我们送死。他早就设好了局，为的就是我身上的力量。试炼开始。阿松，你以为这样就能困住我吗？这秘境在侵蚀宿主的身体，
小青，你没事吧？南雪，挺好。这只鬼怪的弱点，在他的第3只眼。小青，南雪，挺好。这只怪物的弱点，在他的第3只眼。水幕屏障，动作好快。受死吧！不行，我一定要保护小青。机会来了，就是现在！呀，排穿对了！什么？居然让他们赢了！不过也好，如此纯粹强大的力量，就该为我所用！小青，我们赢了，你快醒醒！南雪，识相的话就乖乖把它交给我。你想动它，就先从我尸体上踏过去；你想动它，就先从我尸体上踏过去。原本还想着看在往日的情分上留你一条狗命，既然你执意找死，那就怨不得我了。滚开！让我看看这份力量究竟有多美妙。阿松，放开他！哦，这么想当英雄？知道痛了，还不赶紧放手！绝不放手！听听，多感人的情谊！可惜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你真是一文不值。南雪，好好看着你最重要的人是怎么被我虐杀致死的！不要，小青！再天赋异禀有什么用？你的力量还不是要乖乖奉上给我？这力量是……没想到宿主昏迷后，竟能让我的真身重现世间。暗夜，不可能！你明明早已魂飞魄散。今天该算总账了。不可能！亲眼看着你死在我面前，这一定是幻术。你以为抽走我的一小部分力量，就能彻底抹杀我？暗夜，就算你没死又如何？如今我才是冥界公认的帝王，你不过是个苟延残喘的孤魂野鬼。公认你这做窃贼得来的名号，是时候还回来。这一击是为当年你背后暗算、手足相残。天地真火，护我净身！哼，简直徒劳！不，你不能杀我！师兄，师兄饶了我！这一击是把小雪所经历的痛苦还给你。不！血遁！暗夜，死后我阿松誓不为人！你给我等着！小雪，相恋共鸣，你是哥哥。
小雪，对不起，这么久以来一直瞒着你。真的是你，太好了！哥哥，无论怎样，我跟你一起。好。阿松动用血遁之术，此刻已是强弩之末，必须趁此机会，永绝后患。我明白，哥哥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让他再伤害你。我的神魂尚未完全稳定，强行显露真身消耗巨大，在恢复巅峰之前，仍需以此身行动。哥哥，爸爸的项链方才与你产生了共鸣。这项链竟能温养我的神魂，使其与此身联系更为稳固。啊，它在动，好像是在指引方向。他在追踪阿松残留的神力气息，这波动直指他逃亡的方向。小雪，我们走，绝不能让他有机会喘息。波动不安的很强烈，他应该就在这附近。啊，这是……让我来试探试探。是失传已久的古防御阵法，而且已经完全被激活了。不止如此，这些阵法的运转轨迹中有新注入的能量痕迹。阿松不仅逃了进去，还抢在我们之前，将遗迹内残存的所有禁制都激活了。他既然不好的去等我，那我们便去会一会他。小雪，跟紧我的脚步，一步都不可错。好。小雪，等等。暗夜，你给我等着！暗夜，噬魂阵，就留给你陪葬吧。退后！师兄，这份大礼我被多时了。小仙，这是噬魂阵。圣光，裁决。进化之环。星云，哥哥，死吧！哥哥，那里阵法在那里有个缺口。小雪，做得好！跟紧我，就是现在！嚯！什么？竟然如此轻松破了这阵法？雕虫小技！哦，没事吧？没。很好，那就尝尝这个。小心！果然，这具肉身就是你的死穴。有本事出来正大光明的和我较量，藏起来算什么本事？阿松，你真卑鄙！退后！哥哥，要不先止血？啊！
小心！不能再耗下去了。哥哥，你的伤……无妨，先离开这里。小心！他又来了，我们走。看你们能撑到几时！哥哥，你必须先逼出煞气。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上面。他好像在逼我们往深处走。他在消耗我的体力，也在试探你的能力。脚下！倒是小看他了。暗夜，看来这具肉身比你想象中还要脆弱嘛。你就只会躲吗？躲？话不要说那么难听嘛，我只是在狩猎。我们得反击，不能一直被他牵着走。好，下一个机关我来破解。他既如此善于算计，那我便送他一个无法拒绝的破绽。哥哥，终于等到这一刻，暗夜，你等着神魂俱灭吧！钟馗，忠魂！阿松，你的阴谋拙劣的可笑。滚出来！不可能，他不可能！你怎能强行夺取我的剑魁？现在让我们好好算算这笔账。哼，这可是你们逼我的！血灭为凭，魂气为引，三界之约。哥哥，他在施展邪术。化血燃魂，去！这是禁忌秘术。为了赢你，禁忌又如何？哥哥，你中计了！真是不自量力！破！小雪，阿松，你竟敢动他！暗夜，你的弱点就是太在乎别人。我先废了你这个累赘！小雪，小雪！还真是让我感动了，暗夜，没想到你为了保护这个累赘，居然敢用肉身扛下了我的魔刃。你休想动他！哥哥，什么？小雪，不可！哥哥，没事了。碰了不该碰的人。强弩之末，我看你还能撑。这一击为南雪。你的把戏
该结束。哎呀，尝尝我这贼心之血的滋味吧！紫烟噬灵剑，起运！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力量。啊！徒有其表。耶！接我这招！这不可能！说，究竟是谁指使你来害我？你永远不会知道。可恶！秘境终于塌了，这般动静倒比预想的还要剧烈。这股灵气纯净的不似寻常，竟在灵气乱流中仍如此清晰。设下这引灵陷阱，只要你靠近，就逃不出我的掌心。到时候你这一身纯净灵气便是我的了。哥，放我下来吧，你的伤也很重。别动，我们出来了。他们居然还活着，秘境都塌成那样了，肯定有古怪，说不定是用了什么禁术。考官大人，我亲眼所见，他们之前同炎帝一同进入大师秘境，现在炎帝不知所踪，就他们2个活着出来，这怎么解释？秘境崩塌，生死各凭本事。你们等级不够，不代表别人就该死在里面。肃静，待我查验便知。起。2人身上仅有坍塌所致外伤与灵气紊乱，并无禁术痕迹，且确有秘境核心能量印记，挑战有效。赏金：上品灵晶50，灵术秘籍凝玉诀一册。你们是此次挑战唯一胜出者。多谢。撑住，我们走。唯一胜出者有意思，你身上的灵气我要定了，我们很快就会再见。这是灵气暴走，止住，我为你梳理灵气。别怕，别再坚持一下，灵气很快就能稳住。你总算醒了，再晚一步，你的经脉就彻底废了。哥哥，谢谢你，又救了我一次。有件事我该告诉你，秘境里阿松逃跑时咬碎的那块玉佩，是师尊常年带在身上的本命玉佩。7年前，师尊遭受妖兽袭击，全靠他自动护主，挡住致命一击，师尊才活了下来。当初我抵御魔族，想找师尊借来保命，被师尊以修炼灵气为由拒绝。没想到这玉佩一直被阿松带在身上，逃跑时还特意咬碎它，像是生怕留下对他什么不利的证据。
等等，哥哥，我想起来了，3年前阿松抽取你灵力时布下的那个法阵，那法阵的纹路是黑色的，上面还有血色在流动。可惜我当年太害怕了，没能细看。你还记得纹路走向吗？大概是从中心向外螺旋，边缘有尖刺状的分叉。就是这个噬灵阵，失传已久的邪术法阵，专为掠夺他人灵力而创，以伤换伤，阴毒无比。阿松不过灵术师中期，绝无可能自行掌握这种高阶邪术，而且他布阵时咒语念得断断续续，动作也十分生疏，像是有人在旁边一句一句的教他。阿松平时看起来那么老实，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歹毒？还能接触到这种邪术法阵，背后一定有人指使。我查过他的背景，出身普通灵术家族，天赋平平，是师尊破格收留才能进师门。以他的身份，根本接触不到邪术典籍。我怀疑这事儿与隐煞门有关，甚至可能牵扯到父亲的死因。5年前，父亲被逐出师门，独自调查隐煞门，不久后便离世。如今看来，或许与这噬灵阵也脱不了干系。不管他背后是谁，这事牵扯到爸爸的死因，我不能袖手旁观。哥哥，你从来都不是一个人，我们一起一定能把真相查个水落石出。好，一言为定，从今天起，我们便是战友，生死与共。但现在不是调查的时候，你3条主脉近乎断裂，2条副脉严重堵塞。若此时强行追查，不仅难有进展，更可能修为尽废，留下终身隐患。况且我在秘境那一击已重创阿松丹田，他至少需要3个月才能恢复行动。幕后之人短期内难有动作，我们有10日准备。我将此诀做了调整，原本侧重防御，现灵气运转更为温和，既可固脉疗伤，又不失防御之效。有着聚灵阵相助，你恢复速度能快上数倍哦。失败了。经脉之上，常规之法已难见效，唯有用拓脉之术，方能助你突破。但此法凶险，若稍有差池，相信我。集中精神，随我灵气运转，不要抗拒，让灵气滋养经脉。我突破了灵术师中期，很好，2条副脉一通，主脉也修复了大半。哥哥，为了救我，你耗费了太多灵力。无妨，静养几日便好。看到你伤势恢复，一切都值得。今日灵力顺畅许多，终于可以下山透透气了。不过想要完全恢复，还需再静养些时日。今日采过些食材药材，也顺便打听一下有没有阿松的消息。老东西，不交保护费就别想在这摆摊。大人们行行好，老夫只想卖点草药，给孙儿换点治病钱。住手！欺负老人家，你们算什么本事？小丫头，少管闲事，不然连你一起揍。住手！切，吓唬谁呀？兄弟们，上！还不滚！你给我等着！多谢二位大侠出手相助。真宁麦草虽不贵重，却能稳固经脉。姑娘年纪轻轻，修为不俗，却脉象不稳，想必历经凶险。多谢老人家。南雪的伤势，连一半修士都难以察觉，这老人仅凭一眼就能看出来，究竟是何来历。老人家好眼力，您在附近卖草药也有些时日了吧？请问您可曾见过一个身材瘦弱、银白色头发的年轻人？银白色头发。说起来，前几日在城外破庙避雨，瞧见一个穿宗门服饰的年轻人与一戴青铜面具的黑衣人碰面。那年轻人头发雪白，在暗处也十分醒目，神情有些慌张，与你们说的倒是有几分相似。
影煞门，哥哥，可以给我看一下吗？小心，这标记上线气息未散，他们应当还在附近活动。你的身子还没恢复完全，暂时先不要靠近这些阴邪之物。看来阿松不过是一枚棋子，真正的对手终于要浮出水面了。影煞门，听说他们行事诡秘，心狠手辣，专修禁术，常与魔物勾结。这印记上的魔气还未散尽，说明他们最近确实在这一带活跃。阿松若真与他们有牵扯，恐怕不只是被利用那么简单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先别打草惊蛇，明日我再去破庙附近仔细探查。你留在家里，不要单独外出。这是挑战赛守卫的求救信。出什么事了？决赛现场有巨型魔物破土而出，赛场已失控。守卫承诺，若我们相助，事后愿以极品防御法器为酬。魔物现世，空域影煞门脱不了干系，这一趟不得不去。结阵，守住多侧观众席。是噬灵魔，黑雾能吞噬灵气，寻常灵术难伤。哥哥，我们该怎么办？这魔物咽喉下方3寸鳞片覆盖，最薄，是其灵核所在。二位终于来了，烦请二位出手相援，事后酬劳绝不食言。好，你胜势出狱，我来主攻，你从旁策应，封他退路。明白。结阵，厮杀！是南雪姑娘和小青姑娘，我们有救了！啊，南雪姑娘，小青姑娘，二位来的正好，这魔物凶悍异常，我独力难支。他意在消耗，你我按计划行事。明白。嘿，丑陋的怪物，有本事冲我来！哼，就这点本事？就是现在！哼！破！哎呀，多亏了你们呐！阳城上下勇敢大恩，大家太客气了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没想到他们二人实力精进至此，看来原计划行不通了。啊，那是阿松。等等，这是他被中了噬灵印，不只是印，他体内还残留着噬灵阵的波动，像是有人将他整个人当作阵眼来用。有人以他的身体为容器和培养皿，借他的灵根与生机滋养魔物。今日这场混乱，恐怕就是为了催出他体内的东西而制造的。噬灵印这东西会逐步侵蚀宿主神魂，最终将人变成一具只知执行命令的空壳。他能撑到现在，一是尚未被完全吞噬，这份意志力远超常人。二位今日救百姓于水火之中，梁某待城中父老，深表谢意。这位小兄弟伤势诡异，急需安置。翠星楼已备好房间与伤药，不如一同移步。此人先前在混战中看似出手，实则每每关键处手里。此时殷勤相邀，宴无好宴。但他对噬灵印似乎有所了解，况且阿松急需一个安静的地方休养，不妨顺势而为，见机行事。梁公子乃我阳城年轻一辈的翘楚，一向十分热心，二位可放心。带路。右边屋顶有人，左边也有。
前面茶楼窗后不止一个。二位放宽心，这一路都有守卫，很安全。哥哥，那里是结界。二位不用紧张，这位兄弟的伤势我有办法缓解。不过，如今阳城并不太平，正是需要人手的时候。如果你们愿意跟着我做事，他便可以得到根治，你们也会得到无上的荣耀与权力。怎么样？二位考虑一下。原来饭局只是个引子，收编我们才是你的目的。我们习惯自由，不想依附谁。阿松的伤，我们自己会解决。你们可能不清楚，他身上的噬灵印，只有我这一脉的秘法能彻底清除。如果不答应，你们的阿松恐怕撑不过3天。无忌公子，不必多劝了。白雪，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师傅，您怎么会？师傅果然跟他有所勾结。那么看来，我的猜想没错。你体内早就侵入了噬灵印的余毒，只是你自己没察觉。无忌公子原本是想借阳城大阵帮你净化灵力，救你一回。我从来没有修炼过邪术，灵力浑浊便是证据。无忌公子一片好意，想引你们走正道。可惜二位不肯接受这份好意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也只能采取强制手段了。给我抓住他们！阵法起！快走！死到临头还敢抵抗，今日就让你们明白何为正道！插剑！无忌公子，难道我们就这样放过他们吗？世尊放心，他们刚才破的是我用追魂结界，现在他们身上已有印记，无论到哪里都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那我们接下来该如何？放出消息，就说有邪道之人潜入阳城，伤我门下，结邪物逃逸，让整个阳城帮我们找。这局棋才刚刚开始。噬灵印暂时压制住了，只是日后还需长期控制。师兄，不对，我不是阿松，冷静点，你现在安全了。可我对你们做的那些，你们为什么要救我？那些事并非你本意，你被人用高明的邪术操控了心神。操控？我只记得师傅把我单独救到他的净室，说有事嘱托。我喝了他递过来的茶，然后我就感觉头脑发晕，他好像在我面前画了些什么，后面的事我就记不清了。果然是跟他有关，这一切不是临时起意，是早有预谋。光他一人恐怕还难以在众目睽睽下把戏做这么全。宴会上梁无忌的反应可积极得很，看来师父早已与梁无忌勾结，陷害我，操纵阿松，都是为了更大的目的。那封求救信恐怕也是局。师兄，南雪，对不起，我要和你们一起弄清真相，讨个公道。有阿松作证，我们便不再完全被动。但现在全阳城都当我们是元凶，寸步难行。我们势单力薄，需要更多人的帮助。谁？是谁？卖药的，行路至此口干舌燥，特来讨碗水喝。卖药？难道是集市那位老人？小心有诈！戏演久了，这身皮囊着实憋闷。易柔术，你究竟是谁？隐世医者华仲。啊，这些是阳城挑战赛3年一届，
胜者可入梁府秘境修炼3日，出来便是人中龙凤，不过是官方的说法。过去17届挑战赛，每一届的胜者进了梁府秘境后都再无音讯，家人去寻只得到梁无忌一句正在闭关悟道，归期未定。而与此同时，每过3年，梁无忌的灵力便会暴涨一级，时间点恰好与胜者入秘境重合。你在暗示他在吸收这些胜者的灵力？不是暗示，是求证。所以我扮作卖药老人，在阳城潜伏2年，只为寻得这一真相。啊！你做什么？果然，虽然你们成功走出秘境，但身体里仍有邪气残留。倘若不彻底净化，这股邪气则会慢慢扩散，直至将体内灵力完全侵蚀。啊！什么？梁无忌的手段竟然如此阴毒！我刚才已将你体内的邪气逼出，只需静养些10日，便可完全恢复。多谢神医再次出手相助。你体内的灵力竟依然如此精纯，这像是一种强大的与生俱来的本源之力。师兄，这位是你？大胆妖孽，还不速速现身！那日在赛场上胡作非为、迫害百姓的就是他。神医且慢，他是被操控的。哎，留他有用，将计就计。他确实是被控制了，我曾亲眼见过他体内的噬灵咒印。刚才有些失态，还望阿松兄弟不要介意。我没事。小青姑娘，我此次前来拜访，就是希望和你们一起调查清楚事情的真相。这是当时在追查阿松下落时，在一破庙中找到的。这是影煞门的图腾，你也是怀疑他们跟影煞门勾结？有很大的可能。不无道理，但我们需要确凿的证据。有一个人可能知道内情。是谁？赵良，他曾与梁无忌一同创建灵术师挑战赛，但因为2人3年前决裂，现在城北开灵气铺。倘若能找到他，或许能知道更多梁无忌的秘密。那我们现在便一起去城北。且慢，南雪伤势还需要调理，明日我同他去集市采购些温补的药材，你与神医去灵气铺寻人。我们今日早些歇息吧。传出去了，按计划。情况如何？他们明日要我去城北找赵良，华仲同行。好，我会提前派人埋伏，你小心行事，继续潜伏。是。果然，他将消息传给师傅，说明梁无忌与师傅也并非完全同行。哥哥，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？阿松既已报信，灵气铺子那里，暗魂师尊必会设伏。我们反其道而行之，去赵良旧宅。就是这里没错了，我们进去吧。有人在吗？赵老板在吗？看来这里已经荒废许久了。我们回去吧，改日再来。那我们走吧。谁？前辈，我们2人此次前来，是想和您谈谈挑战赛的事。前辈，我们知道您是被冤枉的。进来吧，你们有什么事儿？是华仲先生告诉我们关于您的消息，这次来拜访，就是想请您帮助我们查明真相。您病得很重。梁无忌送的临别礼，
自从他开始利用挑战赛为自己谋利，我多次劝阻，可他丝毫没有悔改之意，还反过来诬陷我收受贿赂，将我赶出挑战赛，还逼我喝下根本没有解药的慢性毒药。在那之后，他还是不肯放过我，他经常还来铺头找我麻烦，动不动就把铺的东西全部砸碎。我从未有过一天安生日子。只要您愿意提供证据，我们把真相查清楚，自会还您清白。这是挑战赛暗账，胜者全部被梁无忌坑骗至秘境，当做他凌厉的供养品，其余均是梁无忌与影煞门来往的信。你们拿走吧，我时日已经不多了，希望你们能早日查明真相，还阳城子民一个公道。我们带您回去，您的毒一定有办法解。啊，这是赵良？你们在哪儿找到他的？运气好，路过西市时，正巧碰见他倒在巷子里。西市那边早已叫人排查过，怎么可能？怎么，你很意外？不，我只是没想到会这么巧。毒已深入心脉，侵蚀脏腑，加上多年积郁，气血枯竭。有解毒的方法吗？绝壁冰草，只生长于北冥崖万丈冰壁之巅，受罡风冰寒淬炼100年方得成熟。其性至寒至春，可抵挡脏腑腐毒，重续心脉生机。啊，北冥崖，传闻那里是生灵绝地。这草真能救他？若能取得完整鲜活的冰草，我有70%把握可将他从鬼门关拉回来。我去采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北冥崖凶险异常，你一人之力恐难应对，我想帮忙。好，明早出发。北冥崖倒是送你上路的好地方。冰草离土后，必须在1刻钟内置于此盒封存，否则药效尽失。明白。那里就是北冥崖了。这风太猛了，冰草到底在哪儿？神医说要爬到崖顶才能看到，继续往前走走吧。多谢。跟紧。有东西。是冰鳞马。专注！寒气太重，我灵力运转不畅。灵火破！小心！去死吧！
怎么样？无妨，冰草就在前面。快装河！冰桶后的灵气会急速流逝。果然。太好了，刚才好险呐，差点被风吹走。哼，是啊，这崖上的风确实很不挑时候。下山吧，赵前辈等不起。好。神医，冰草已取到。好，冰草灵气为师，可以入药。此药须以灵力引导，你二人助我。小青姑娘，采集冰草耗费大量灵力，不如由我与南雪一起来救治赵前辈。我没事，我们开始吧。毒气已散，他应无大碍了。是你们救了我啊，赵前辈，您身子尚未痊愈，还需休养。多谢诸位，赵某此生无以为报。屋里有邪门，我出去透透气。事情如何？华仲使用冰草将赵良救活了，现在正在屋内休养。无妨，待赵良将事情交代清楚后，他们的目标自然会变成梁无忌。到时候你我只需坐收渔翁之利。师父英明，你继续潜伏，获取小青的信任。待梁无忌得手，你便将南雪的项链取来。事成之后，他再无用处。是，梁无忌啊，梁无忌，你可知道，你也不过是别人的掌中之物啊。小青姑娘，你还想知道些什么？我必定知无不言。梁无忌身上还有什么秘密？当年我与梁无忌一同创办挑战赛，本意是让年轻灵术师通过实战提升修为，互相切磋，共同进步。后来呢？后来梁无忌不知从何处接触到了影煞门，他开始暗中修改赛制，制造秘境，以邪术抽取胜者灵力，供养自身修为。果然是这样。他每吸收一股灵，胸口就会浮现一道噬灵纹。我最后一次见他时，他胸前已有17道黑纹。噬灵纹有何后果？此纹每多一道，邪功便深一层；若集满20道，恐会彻底堕入邪道。所以他才如此急于收集灵力。正是，方才那位阿松兄弟，我总觉得他眼神闪烁，行事有意。你们可知他底细？赵前辈观察入微，我们早知道他有问题。他是暗魂师尊派来监视我们的。那你们为何还留他在身边？将计就计，留他在明处，反而能牵制暗处之敌。更何况，我们也想看看他背后之人究竟想做什么。梁无忌如今修为深不可测，又有影煞门暗中支持，你们2人恐怕不是他的对手。赵前辈，我们已有准备。即便如此，想扳倒他也如登天。他已在城中布下天罗地网，你们一露面，只怕……赵良说的不无道理。梁无忌如今的实力已非寻常修士可敌。那若是我本就不是寻常修士呢？小青姑娘，你这是……这是明帝本源之力。莫非您就是明帝暗夜大人？莫非您就是明帝暗夜大人？哥哥前世被阿松陷害，转世到小青身上，就是为了查清事情的真相。等等，我曾在古籍中读过，噬灵纹的激活需以明帝本源之力为引。你说什么？你们看，这上面记载着噬灵邪纹以幽冥本源为引，是生灵之力，纹成20则堕魔道。莫非之前暗夜大人遇害也与梁无忌有关？那这一切就更要查清楚了，不仅是为那些受害者，也是为我自己。
有人来了。我煮了些茶，各位尝尝。既然梁无忌全程通缉我们，躲藏也不是办法，不如主动去找他。主动找他？这太危险了吧！我们打算伪装身份去参加他新办的挑战赛，收集更多证据。这会不会太冒险了？梁无忌眼线众多，万一被认出来……你怕了？我当然不怕，只是担心你们的安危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好，我陪你们一起去。8强晋级赛现在开始。小丫头片子，吃我一锤！下去吧。好快的身法！哼，不自量力，看我不把你融化！哎，哈！起！我认输。看剑，呀，好狡猾！这人赢得有点勉强啊。4强诞生。接下来的4强之战规则有变。嘿，那是什么秘境？气息好邪门！此乃我亲自炼化的幻域秘境，内含上古机缘，亦有无尽凶险。你们4人进入秘境进行最后的比拼，坚持到最后一刻的，即为这届挑战赛最后的赢家。这不是秘境，这气息是魔族基地的入口，他竟敢将其伪装成赛场。观众指路，勿进擂台。几位，请吧。这哪里是试炼秘境，分明是魔窟！小心脚下，这地方邪门的很，我们还是尽快出去吧。欢迎来到秘境擂台，规则很简单，活下来，或者成为他们的一部分。阿松，他们为何不攻击你？这我怎会知道？许是我站的位置。从进秘境开始，你就一直走在最前面啊！这些魔物的行动轨迹是你在引导吧？从进秘境开始，你就一直走在最前面，这些魔物的行动轨迹是你在引导吧？还是说，你身上有让他们视为同类的东西？不愧是师兄，观察的还是这么仔细。师傅赐我的御魔符果然好用，我们这些低等魔物连靠近我都不敢。所以，梁无忌早与你们串通，此次秘境根本就不是比试，而是针对我们的杀局。你现在才明白，太晚了。他们力量增强了。过来。你真以为我会毫无防备的让你跟在身边？你说什么？你体内噬灵印虽被压制，
但当初侵入经脉的煞气根源，我可从未替你拔除。哼！这是什么？放开我！我留着你的命，不仅仅是为了让他反噬御魔符，更是为了你3年前夺走的力量。你不能，那是我的力量！现在该为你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。不要啊！终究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这个结局是他自己选的，但现在不是感慨的时候。了无忌布下这个局，不会只靠阿松一人。我们得先从这里出去。母，这都是母，根本不是失恋，这是魔窟。六师妹，玉就有意，此地魔气冲天，有魔族入侵，绝非失恋之地，请速速关闭入口，派人支援小仙与南雪姑娘。你倒是聪明，只不过有些话不该说，有些人不该活。因为这里本就是为魔族准备的盛宴，哼，接下来该你们了。梁无忌，这就是你说的万无一失。说好的将小青困于秘境，将其本源之力献祭于我族，现在呢，他就要破阵而出了。魔尊息怒，计划确有变故，但人在掌控之中。掌控？可他现在还安然无恙，你莫不是想故意放跑他？魔尊误会了，放跑他对我有何好处？我需要他的力量，您也需要。我们的目标始终一致，况且我很期待与您进行更稳固的合作。你什么意思？若我以阳城城主的身份与影煞门签订契约，允许魔族精锐自由出入人界呢？自由出入人界，梁无忌，我该怎么相信你？魔尊大人，这便是我的诚意。咦，已经舍得全部献出。说的话据魔尊信任，开启2级新章，何足挂齿？他就向魔族献祭，疯了！师尊何事如此匆忙？梁公子，我正打算同你一起商议阿松之事。师尊刚才看到了什么？你竟勾结魔族献祭生灵，你我合作，至此为止。啊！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的太多又不够坚定，可是一大隐患呢。不！魔界之门，开！好啊！魔族进城了，兄弟们！毁灭吧！新的秩序就由我来重建。魔界通道的体系，无忌是真敢开。阳城百姓，他必须死！破！快跑啊！怪物来了！一个不留。明白。
躲到我身后。小青姑娘，南雪，清除这条街，护百姓去城西。魔族数量太多，分散各处，必须找到源头，关闭通道。在那边，但先得把这条路上的人送出去。暗夜，你的本源归我了啊！小心！碍事的老鼠！赵良，赵前辈，人类的情感总是这么可笑又脆弱，用命去打，不过让我抓伤多染点血罢了。现在终于没人打扰了，把你的力量乖乖献给我吧。赵良城主，小青姑娘，赵前辈，别说话，保存体力。这里面是他所有的罪证，一定要小心。了不起，他比魔族更可怕。赵良，赵前辈，你该死！暗夜，你的愤怒简直美味极了。是梁公子，梁公子来了，梁公子有救了！梁公子定能降服这些魔物。诸位乡亲，莫慌，梁某在此，绝不容魔族肆虐我阳城。我以为你们只是误入歧途，却没想到你们竟与魔族勾结至此。勾结魔族？什么勾结魔族？不可能吧？刚才他们还在沙漠部救人呢。唉，方才一切不过是他们演的一出戏，将大家聚集到一处，筑起护盾，看似保护，实则是为了方便魔尊将你们一网打尽。这位赵连前辈正是发现了他们的阴谋，欲要揭发，才惨遭他们灭口。梁无忌，你血口喷人！赵前辈明明是被魔尊所害。还有一事，我本不愿提及，但事到如今，不得不说，此女根本不是什么小青。她的真实身份是数年前勾结魔族酿成大祸，最终被正义制裁的明帝。明帝暗夜，那个引发三界动乱的魔头，不是说他早就魂飞魄散了吗？他当年并未彻底死去，而是用邪术转身到了这女子身上，如今卷土重来。这二人意图颠覆我阳城，打开魔界通道，摧毁人间。你胡说！别忘了你答应本尊的，阳城半数生灵的精魂可要准时奉上。至于那个叫阿松的小子，哼，处理的还算干净。原来如此，难怪炎帝阿松大人前些时日突然失踪，原来也是遭了你们的毒手。杀了他们，为阿松大人报仇！恶魔，滚出阳城！滚出阳城！滚出阳城！杀了他！滚出阳城！滚出阳城！大家听我说，梁无忌才是勾结魔族的人，他在骗你们！大骗子！吓死他！神医，小雪，住手！哥哥，他们伤到了神医。无论如何，不可伤及无辜百姓。大骗子，杀了他们！杀了他们！大家听见了吗？他还在装模作样。明帝暗夜最善蛊惑人心，当年便是如此欺骗三界，酿成大祸。今日断不能让他再逃。绝不能放过他们！绝不能把他们完全处死！你们要的真相，
就在这里。诸位莫要被他骗了，那便是邪术伪造之物。此女巧舌如簧，最会颠倒黑白。梁无忌，你当真以为你那些勾当能藏得住我？这是明帝暗夜，明帝暗夜，他居然还活着！3年前是阿松以邪阵暗算我，夺我神力，并栽赃于我，而真正与魔族有所勾结者，是他梁无忌。他以挑战塞维尔，行噬灵邪术，开启魔界通道，却又贼喊捉贼。与他立约的魔尊，此刻就在这里。什么？原来他们刚刚都是在说谎。这传又如何？今日你们全都得死！哼，蝼蚁们，成为本尊魔气的养料吧！不准夺色百姓，我去牵制他。明白。有救啊！有救啊！能动的往西接撤，伤者靠墙坐下。打吧，打得越凶越狠。你的对手是我，明帝，你以为你还是当年的你吗？转生到这具躯壳里，你剩几成实力？血光壁。这魔焰能侵蚀神力。同时维护盾和攻击，消耗太大了，必须尽快结束，百姓撑不了多久。火魔枪，去！就这点力道，让你尝尝灭魂炮的滋味。哥哥，不能硬接！躲不开，只能打。明帝，看来你是具转生之躯，比我想象的还要脆弱。精彩，真是精彩！魔尊大人神威无敌，本尊先收了这丫头的魂，再慢慢炮制你。休想动他！哥，真是找死！那我便先送你上路。等的就是现在，噬灵逆转！什么？你竟能吸收我的力量？不可能！噬灵阵只能用施术者吞噬他人，你怎会？你夺走的仅是我1/10的神力，而我真正的本源是明帝法则本身，吞噬、转化、净化万力，本就在法则全能之内。多谢你的惠赠，现在该还给你了。这一拳是我阳城百县，吸收了魔尊的力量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想做什么？梁无忌，你竟敢！魔尊大人，你已经败了。
与其让力量白白消散，不如成全我吧。本尊的力量。力量，这就是超越凡胎的力量。哥哥，他的气息比刚才的魔尊还要可怕。他强行吞噬未净化的魔尊本源，已经彻底魔化。暗夜，多谢你重创魔尊，作为回报，我会让你死得痛快些。嘿，快！怎么，吸收了魔尊一点力量就招架不住了？暗夜，你吸收了魔尊之力又如何？今日便让你见识何为真正的力量。灵视天，灵动，嘿，破！这就是明帝的实力，真让人失望。还没完，不行，我的实力被克制。暗夜，你是不是很想知道当年你父亲冥王究竟是怎么死的？你说什么？你以为3年前阿松背叛你，只是他一人之苦？可笑，从你父亲冥王陨落开始，这一切就在计划之中。我父亲是被你们……冥王当年察觉影煞门在人间活动，暗中调查。可惜啊，他太正直，也太天真。当年我亲自设局引他进入布置好的噬灵绝阵，他至死的以为那只是一次普通的魔物清剿任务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冥帝法则的力量应当属于影煞门。原来他也是影煞门首领。所以你创办挑战赛，抽取胜者灵力，甚至勾结魔族，都是为了吞噬更多力量，篡夺冥帝之位。聪明，可惜你明白的太晚。我早已将吸收的灵力完全消化，拿什么跟我斗？哼！有别了，暗夜，你的时代结束了。不行，不能倒下，百姓小雪。这是项链的守护之力。哥哥，这次换我来保护你。小雪，冥帝大人，我也来助你一臂之力。大人，算我一份儿。我也来。这是众生的愿力，守护的信念。不可能！一群蝼蚁的灵力，怎么可能让你产生这种蜕变？你吞噬的只是力量，而我承载的是他们的信任，这便是你我本质的不同。梁无忌，你的罪孽该偿还了。虚张声势！我中恒魔尊本源早已是半神之躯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冥帝法则进化。我的力量怎么会？这一剑，阳城王族的百姓。这一剑，为所有无辜的灵术师。我的灵力，是灵魂居然在消散。最后一剑，我的父亲冥王。最后一剑，为我的父亲冥王。为什么我吸收了那么多灵力，你怎么可能打败我？这不可道理的！
道理。梁无忌，你视众生如草芥，奉力量为圭臬，又怎会明白真正的力量从来不是掠夺和占有，而是守护与责任，是源于人心汇聚的正义之光。以明帝之名，引众生之愿，借先父之遗泽，法则封印，永镇无间。暗夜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！快看，那些光！我的灵力回来了！乖孙，不哭了啊，奶奶没事了。我这是赵亮，你感觉如何？我的伤全好了，而且灵力比从前更精纯稳固了。掠夺之物终归原主，伤害之痛得以抚平，这才是法则应有的秩序。赵城主，西边的城墙已经全部修缮完毕，百姓们都搬回去了。好，辛苦大家了。接下来还有个重要的任务要拜托大家。城主说的是立碑那事？集中人手，在街道中央修建纪念碑，石材要用最好的清明石，把每一个我们能找到名字的遇难者都工工整整地刻上去。我们要让后世子孙知道，和平与安宁来之不易。是，属下明白，这就去办。老人家，您这是陈年风湿，加上之前受惊，气血有些郁滞，不大紧。我给您开个温经散寒的方子，你按时服用。另外啊，现在天气暖了，日头好的时候多晒晒太阳，这天然的阳光啊，比什么药都管用。啊，华神医，真是多亏了您呐，我这腿呀有指望了。医者本分而已，您保重身体，日子还长着呢。这一觉睡的怎么好像比冬天赖床还要沉？南雪，你来了怎么也不叫我起床？我都睡饿了。看你有点累，就让你多睡了会儿。我也没干什么呀，就是觉得特别困，还做了好多乱七八糟的梦，有点记不清了。反正醒来就觉得身上酸酸的。不说这个了，南雪，我饿了。我们今天吃什么呀？你呀就知道吃，快起来收拾收拾。我们今天去集市。去集市干嘛呀？我们去城南王婆家吃烧鸡，我请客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比真金还真。好耶，南雪你最好了。我要吃2只，不3只。好，今天让你吃个够，快收拾收拾，我们这就出发。哇，南雪你看那里，那里以前不是个总是关着门的旧货站吗？现在变成绸缎庄了。是新开的，听说老板娘是南边来的，手艺很好。等你吃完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哇，那边好热闹啊！哎呦，姑娘小心点呀！哟，这不是小青吗？啊，是啊，大神，你认识我？咱们阳城谁不知道你们2个好姑娘呀？南雪，我怎么觉得大家好像都怪怪的？以前街上不是这样啊。阳城一直都挺好的呀，以前可能是我们把这些都忽略了吧。黑暗曾至，但光明永存。守护的意义，或许在于见证这样的笑容与炊烟，此城、此人
此信皆由我暗夜来守。